投注說明：本投注策略是根據本頻道推介的貼士的第一名做膽，拖第二、第三名，買連贏，由第一場開始投注10元起步，如不貼中，下一場加倍投注20元，如此類推，直至當天賽馬日中獎止。如全天不中獎，則下個賽馬日繼續由第一場10元起步重新開始投注。這個起始注碼，各位可根據個人的投注本金計劃。各位馬迷朋友可以先參考我的贏虧，再作決定。這個是我的投注方法之一，較簡單。另外，如果其中一場連贏的賠率低於3倍，則該場調整投注比例，將該場高賠率的馬降低投注額，用作提高低賠率的馬的投注額。從2025年1月1日起，己投注25期、22期盈利，3期虧損，共盈利84,190點讚加關注。